这段时间是我最难熬的日子，很多事情压得我喘不过气来，很多个结果都未能如我愿，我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是怎么了，或许是失望太多了，也或者是太累了，也有可能是压抑的时间太久了，总是没有办法调整好自己的情绪，总是觉得不开心，总是觉得非常的难过，总会在一个人的时候觉得非常的忧郁，有时候忍不住头一低，眼泪就掉了下来。这或许是上天给我的最大的考验。好多人不清楚我到底怎么了，我只想说，我正在度过我这辈子最大的劫，度过去就是重生，过不去也只是自己活该。听完这段话，我们一定要记住，暴风雨过去就会有黎明，一定要挺住。